很多80后在校园里面都曾经听过后街男孩等流行组合的歌曲。那当时呢是有很多类似的组合非常的火，虽然后来大都解散了，但是却给80后一代留下深刻记忆。昨天晚上就有这样一个明星组合到了深圳。英国著名流行组合 Blue 首次来到深圳，为粉丝们献上了一场精彩的演唱会。Blue 和曾经风靡全球的后街男孩、西城男孩一样，是欧美流行音乐的代表组合之一。Blue 以一首成名老歌 All Rise 开场，瞬间点燃了粉丝们的热情，随后又演唱了新专辑里的歌曲，把全场的气氛带到了高潮。和其他组合功成名就之后纷纷解散所不同的是 ，Blue 在经过4年的蛰伏之后，于2009年复出。四个流行小生作为偶像大男孩的魅力仍是不减当年，吸引了众多铁杆粉丝到场。作为80后的一位他们的歌迷，听着他们的歌长大的。我在学生时代的时候就是他们的粉丝了，今天很高兴，能拿到他们4个人的签名。首次来到深圳演唱 ，Blue 的成员通过第一现场栏目用中文向深圳歌迷问好，并谈了他们对中国的流行音乐的看法。他们表示，源于英国的艺人选秀节目，现在在中国也非常的流行，但商业的包装和选秀不应该过度。You know, these days it's X Factor, and you know the Voice and all these different kind of shows. It's up to a manager to get an artist and get a package together to then take to a label. So I think more so the role of a manager is much more important these days than it ever was. Hey, how we are Blue. We want to say Wu Ai Ni. To all of our fans. Shenzhen, thank you for welcoming us to your city. Thumbs up. 主办方表示，将会更多的联系和举行类似的演出，丰富深圳的音乐和文化娱乐生活。一直在努力打造这个深圳娱乐与这个国际化娱乐的一个接轨平台，这也是我们往这个今后发展的一个目标和定位。都市记者郭志刚、崔然报道。